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兔子染一下颜色啊。首先我们用干净的大号笔湿水，湿完水之后刮一下，刮扁刮扁它这个先测一下。把这个需要湿水的地方就湿一下水，这样点水再刮一下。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说你的水不用太多不用那么多，恰到好处如果你的水太多的话，它染色就不够均匀，可能到处都有颜色的渗透，所以这个方面我们要注意一下。还要注意一个问题是，我们染水的时候湿水的时候，这个水可以出去一点点不用说刚好到这个轮廓线这个地方，你可以出去一点点这样染出来的颜色轮廓就比较舒服，不会太生硬这个要记住。出去一点让它水跑出去，也不用担心它的墨会跑出去因为墨的话我们是跑水不跑墨这个纸水可以往外延伸，它的墨不往外走，这个跑水不跑墨用多少水取多少水不要太多水。这些地方可以留白就不要去沾水了。我们先把这个兔子染完，再去染这个兔子也可以也可以同时进行但是如果说天气太热的话你把这个兔子湿水，让你染完这一遍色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水已经干了，对不对？这个兔子的水已经干了，你又得重新铺水，这个就比较麻烦。然后我们的宣纸比较薄，虽然它在卡纸上面比较薄，但是我们也不需要反复的去湿水因为我们的宣纸会有所损伤所以我们还是把这个兔子先画完了，再画这个兔子。如果是冬天天气比较冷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的，两个一起染都可以好，现在把笔换一下我们已经把这个颜色水都给它铺上去了这个兔子我们换一个笔，我们现在换中号笔中号笔去染色中号笔。好，把水湿上。染色的笔不要太软也不用太硬所以是个软硬相间的一个感觉。如果说用羊毫的话太密了，那个太吸水了染出来颜色也不大好看。好，那我们取一点墨取一点墨，先调淡墨，调一下。第一遍墨色就是在水的基础上面加一点，比较淡一定是这么淡，不够的话我们再取点水刮刮，这样取水，把墨调匀一些好，这样可以刮水刮掉一些水，把笔压扁，也是一样，像丝毛那样把笔压一压，看到压一压刮一刮。
这个样子我们可以撕毛啊，所以笔一定要笔锋很平整啊，笔锋很平整，这样撕出来毛好看啊，这样染的颜色也好看。好，从这个眼睛啊这个部位开始，就像撕毛那样去啊，这在我们前几节课里面啊都讲过，所以撕毛技法啊就是这样的，染色技法也是跟撕毛的这个技法有点像。往后啊，往后去啊，这个地方渗的外面啊，往外渗一点啊，往外渗透一些，这样就写得很自然啊，由深到浅的一个渐变啊。好，这个小地方的话，我们侧锋去染，侧锋染。对，小地方我们用侧锋去染。利用深宣纸的这种特性，让它往外稍微渗一点点啊。你看跑水不跑沫，是不是？啊，它沫不会到处乱跑啊。好，这个地方也用侧锋去染。这个地方稍微有一点，看到没有？我们现在的水在这里啊，水已经跑到这个地方来了，看到没有？水已经在这个地方，外轮廓的水的水渍啊，已经在这个地方了。所以我们画画要用好的宣纸去画，才能达到比较好的效果。要买好点的纸啊，这个不能省。好，这个头部啊就染好了，你可以对比着看一下，对比看一下。好，再来调点啊，补点墨，补一点，把这个墨补上去，刮水，也是要刮扁啊，去染。这是第一遍的淡墨，往后走，就像撕毛一样的动作，撕毛的动作是一样的啊，一样的，跟那个撕毛笔的握笔方式、撕毛的方式都是一样的啊，都是一样的。没干啊，你看这个天气还是比较热的啊，我们还开了空调，压扁，刮水啊。我们现在给的镜头比较近啊，比较近的镜头，让大家看得更清楚啊。这个地方需要留白，留白是慢慢刷过来的，是慢慢渗过来、刷过来，不要一下子给它搞黑了，慢慢的刷过来，那。这个往外面渗一点，往外走一点，让它往外去一点。这个地方染色不能说从这里一笔染下来，我们要慢慢的像丝毛那样拨出去，这样它外轮廓才有毛茸茸的感觉啊！你不能，如果你这样染的话，就一条线出来了，有一条很生硬的线出来，对不对？那就不好看了啊！所以我们慢慢的。往外就撕毛嘛，那撕毛跟撕毛一样的，往外撕嘛。它笔上有墨的，有墨它自然会有一点浅浅的颜色变化，因为我们用的淡墨嘛，是不是？用的淡墨，看来它也可以撕出颜色，只是比较淡的颜色，所以它的外轮廓要显得很虚，虚实结合啊。一张画里面充满了很多对比。啊，墨色的对比就是深浅的对比，深和浅的对比，啊，然后是什么？外轮廓线的对比，外轮廓线，我们这条线，兔子耳朵的线，这条线是不是比较直，对不对？没有什么毛出去，但是我们的身体是有很多毛的，所以我们身体这个轮廓线要画的什么？
画的虚一些，看到没有？但是耳朵的线我们就画的实一些啊，就是一个对比啊，虚和实的对比啊。刚才前面说的颜色对比啊，这一块深啊，慢慢这一块浅啊，要画出墨色的变化，我们才是画画要注意的啊，这才是画画的技法和它的一个修养，而不是一上来就涂得黑黑的啊，没有步骤，没有方法啊，那就不行。啊，这个第一遍墨色我们快涂完了啊。要往下拨，让它很自然的轮廓，让这个墨很自然的往这个里面渗啊，慢慢渗。好，第一遍墨色啊，染好了啊。我们开始染第二遍墨色，第二遍在第一遍的基础上面要怎么样？要深一点，对不对？深点我们怎么取墨啊？怎么去取墨？啊，拿出那个丝毛的笔啊，来搞点，放到这里来，不够，再来一点啊！第二遍的墨色，把它挑出来放在这里。这样一个好处就是我们的笔是逐渐加颜色。如果你这样去调颜色也可以啊，当然你要小心的啊，你不然你笔稍微搞多了，搞多时候你很难处理啊。我这样我要多少我就拨多少过来吧，对不对？我要多少就拨多少过来。再拨点过来啊，全部搞进来算了，差不多了啊，这也可以啊，也可以用啊，是不是水少了？搞点水进来啊，这样调一下。这个墨是不是比第一遍的墨色是不是深一点了？对不对？好，这是第二遍颜色，要调成这个颜色啊，刮水啊，刮水。好，那我们再来染一次啊，再来染，这是第二次啊，第二次，也是重复第一次啊，就重复第一遍的动作啊，往后的走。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啊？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在我的这个眼睛的周边有一个白色的圈，我都没有去，我故意留出来，看到没？我在染色的时候我就把它留出来了，不染，看到没有？叫不染啊，我们一个学员叫不染，他的笔名叫不染，有一地方是不需要染的啊，不需要染，留白啊，慢慢的渗透，这个边缘一定要很虚化。这个边缘如果说你画的太死板的话就不好看了，整幅画就不好看。好的，这里是可以啊，这里是可以，让它稍微的兔子这个耳朵毛比较短，所以我在这个地方稍微让它硬一点，线条轮廓清晰一点，啊，这个是没问题的啊。好的啊，你看是不是又深了一点？逐渐加深啊，加取墨，取点墨，我们这个墨是备用的，还有，好，把笔压开，压成扁扁的啊，再开始撕，边撕边染的。这样是不是这一块是不是又深了啊？就这样分层次去染你，那么你染的颜色一定是很好看的啊。有些学员不知道这个步骤啊，有些没有报课程的朋友们，他不知道这个步骤，那么他染出来的颜色就不好看，黑黢黢的，要么黑黢黢的，是吧？要么没有变色，没有变化。方法不对啊，方法不对的话，怎么学都没用啊。所以我们要记住，要学画画有方法。
所以世界上为什么有老师啊？是不是啊？没有方法瞎画，那就不成事儿啊！有方法的啊，这样染出来的颜色，它很有虚实感，很有毛的质感啊，有毛发的质感。那慢慢往后走啊，慢慢往后走。那么第二遍就愉快的结束啊。第二遍，它的质感又强化了一点点啊。好，现在我们准备去染第3遍。那么第3遍就不是通通染一遍了。从第3遍开始，我们需要去画一些细节，比如说这里深一些，可能这一块颜色里面有变化了，并不是说现在是一种颜色啊，记住。好，现在第2种颜色啊，染第2个颜色，我们同样是拿这个丝毛笔调点墨进来啊，这个要多点墨，刚才是那么少，现在多一点啊，搞那么多。好，加水，用干净的笔啊，这样把水给它搞进来，水进来，调多少弄多少啊，不要在这里面去调，在旁边去调，要多少取多少啊，注意一下。拨一点过来，我们要比第2遍的墨色调得更深一些啊，所以注意一下，这个墨色就可以了。刮笔啊，刮笔，我在旁边刮吧，不然搞到画面上去了。刮笔，刮完笔之后，我们开始又把笔调这个扁状了啊，就开始来丝毛。这个时候往外撕的时候，注意啊，里面深外面浅了啊，注意呢，我撕得很轻。我把这一圈围着眼睛这一圈画稍微深一点。好，这个耳朵我们可以画深一点。好，往后，这里可以虚的，这里比较深啊。我们刚才说过，第3遍墨色不是统统刷一遍，是慢慢的找出明暗关系的啊。看这里深，这里浅，看到没有？这里深，这里浅啊。好，身体部分，这个地方肯定深一些啊。往后走，慢慢走。好，这块深对不对？那么这块浅一些啊，注意，所以我撕后面去。往后走。好，再加点墨啊，加点墨，也要压扁啊，还是压扁，把需要加深的地方加深，不是通通加深啊，不是通通加深，记住啊，把需要加深的地方加，这里有点，你看这里浅一些，这里深一些，而且这个深是渐变过来的，所以慢慢撕啊，慢慢染过来。好，这边再过来一点，衔接一下啊。你看我这个地方留白是很巧妙的，非常巧妙，看到没有？很自然，不是画的特别的生硬啊，很自然的这些地方留白，因为它大腿和身体的一个连接的地方啊，这个地方。
好，这是第2遍搞定啊，第2遍搞定。那么第3遍搞定了啊。那么第4遍啊，第4遍我们就要更深的墨，看就在这里旁边取的更深的墨啊，画一些最后的细节啊。这时候我们要换笔了，换小号笔去画，画一支小号笔啊，一支小号笔。小号笔调刚才那个颜色啊，这里调完墨之后也要刮笔刮一下啊。把笔刮开啊，刮一下笔。刮完笔之后，我们可以啊，把这些耳朵可以再深一些。小号笔可以画得更细一些啊，中号笔的话呢，小号笔这里留，这里浅一些啊。好，这里啊，这里再加深一些，这样的话它就更有这种烘染的效果啊，就是由暗到外的渐变色出来的。好，再加点颜色，把这里啊再深。你看我们的镜头已经是最近的镜头了，笔时不时的碰到镜头，给一个近镜头是很有必要的啊，让大家看得更仔细，笔墨色变化更清晰啊。经常碰到这个毛笔啊镜头。好，这样的话这个兔子就差不多了啊。这个毛色部分我们还要吹干那个环节啊，还有一个吹干的环节，大家记住一下。尾巴的话我们就不用去撕啊，不用去染，白色的尾巴是不是？我们用这个造型就可以了啊，尾巴就不用去染。好，现在换回这个丝毛笔啊，换回这个丝毛笔。染这个鼻子啊，一些颜色啊，我们拿个小的调色盘啊，用什么呢？用赭石啊，赭石曙红调好，赭石和曙红颜色啊，浇这么多够了，不用太多。哎呀，干了！天气太热，哇，爆了颜色。不用盖得太紧啊，盖太紧那就容易粘住了啊。好，我们用丝毛笔去染一些啊小鼻子啊。鼻子我们加点曙红，水太多了要注意吸水啊！注意你的左手上面要注意有一张吸水纸啊，左手上面有一张吸水纸，把这个笔毛主要在这个肚子上面吸下水啊，加点曙红色啊，加点赭石色啊。好，把这个小鼻子染一下，不要太重了颜色啊，看。这个小鼻子染一下，然后在它的嘴边施点水啊，把笔大号笔啊拿出来，把水刮一下，一样的，在这个嘴边啊拿一点
施点水啊，把嘴上染一下。好，用这个丝毛笔调一点刚才那个颜色，赭石加点曙红色啊，在这里染一下啊，轻轻的染一下，看到没有？就够了。白色的这个部分，它就有点带有一种环境色的影响啊，稍微染一下。好，那个这个兔子还有这里还要染啊，这个地方，我们也用这个笔施水啊。好，调赭石加曙红色，一定要这两个颜色相交才好看啊，否则要么太红了啊，要么太黄了，所以要注意一下，不用染的太重了颜色啊，就让它偏一点，这种颜色就够了，再加一点。好，就用丝毛笔这么染一下。那么这里面的话，我们就染得更深一些啊，多加点赭石，甚至于我们可以加点什么？加点墨过来啊，来搞点墨过来呢，调一下，对，调一个深的颜色啊，比较深的颜色，把这个里面啊最暗的地方染一下，轻轻的染一下。好，就够了啊，就可以了。好，这个兔子啊，我们吹干它看看效果啊。现在吹干的效果特别好啊，毛茸茸的感觉，看到啊，毛茸茸的感觉。白色的地方我们留白，不用去画啊，这个是啊中国画的手法，这个地方不需要去画。好，现在我们来画这个兔子啊，可以把画面往右移一下啊，往右一下，让这个兔子进入镜头，往上提一点。好，步骤啊，首先。大号笔施水啊，大号笔调水，把笔刮下，刮掉啊，少量的水啊，耳朵先施上水，好，施出啊，这个水可以出外一点点啊。这样施水，好，再来，每次需要水就点水啊。好的，好，现在这个啊施好水，我们就可以开始染墨色啊。用中号笔，刚才染色的中号笔，显然这个墨肯定很重，对不对？我们笔上的墨就是刚才最后一遍的墨，颜色很深，我们把它洗一下，把笔洗干净啊，洗干净。啊，洗干净笔，洗干净它啊，然后把它刮一下水，干净的笔是干净的。
因为我们第一遍墨色要调的什么，非常的淡啊，调这个地方把水啊这样拿着，调好颜色啊，刮一下水啊，刮水，外面刮。刮水之后开始染色啊，染色的方式也一样的啊，一样的。这个白要流出来啊，眼圈的白要流出来。好，这个耳朵。现在这个画面要挪一下位置啊，这个样子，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要画这个眼睛往后拨，对不对？往后拨嘛，所以你要把这个纸给它挪过来去，不然的话你是反推啊，反推的话就比较难一些。而且我的手机挡住这个，我现在手机跟笔的距离，我这个笔还不能放在手机下面，你看放直的话就碰到手机了。啊，所以镜头很近，现在啊，给个近镜头啊，给你们去看清楚细节。有时候不懂细节的话，你就很难画的好看。哎，往外走啊，往外扩，哎就可以了，不用扩的太多了。首先开始用淡墨啊，淡墨还可以减少你的失误造成的后果。如果你用浓墨一笔下去，那没法改的。如果你用淡墨的话啊，我们还可能你万一你画错了，还可以改啊，可以去修改。当然不出错是最好的啊。我说的这是万一啊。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啊？是不是？不管任何一个画家，有可能染的或者中了，所以我们必须是有一个准备啊，给自己留个空间啊，修改的空间。所以淡丝啊。好，这个时候可以把纸这个方向啊，这个你看，我们现在是这个方向了，为什么？因为这样比较顺手一些啊。好，这样。第一遍墨色比较淡。现在整体还原，看一下效果。第一遍啊，第一遍是淡墨。好，我们现在再染第二遍墨色啊，因为我们现在盘子里面有墨，这是很方便的啊，直接加一点就过来就行了。直接加一点墨，比第一遍墨色深啊就可以。刮扁，刮扁。再来撕啊，再来去染第二遍。注意留白，这个白圈，如果说你能把它留出来是最好的。如果你万一你把它画了，把这个白圈画掉了，染掉了，那你就用白色，用白色笔啊，调白色去干嘛？去修改啊，这样的啊，最好我们练习多了就不会犯错，练习多了就不会犯错。一样的啊，这个深，这里也深啊。
但是呢，有一点是什么？我们这个兔子染得这么深，那么我这只兔子我就不能染得跟它一样深，我们要比这个兔子颜色稍稍浅一些，这样形成一个对比。我们有了局部的对比，对不对？深浅，但是我们整幅画里面也有深浅啊，要明白啊，这是我们学画画为什么要去为什么要去拍课程啊？这就是一个画面的这个修养的问题啊，美学素养，就是我们的画面里面不能都是一样的墨色，一样的这个空间啊，一定要有变化，才是一个艺术的修养体现啊，这要注意。所以那么我们这个兔子可能就染的次数显然比这个什么呀要少一些啊。往后走，兔兔的毛比较柔顺啊，比猫咪，我估计比猫咪还柔顺，所以撕的时候一定要很柔顺啊，很柔顺。中间留白，好，还原看一下啊，还原看一下，这个尾巴也不用染啊，不用染，让它就用丝毛的方法体现就行了啊，尾巴用丝毛的方式体现啊，这个地方还是留白啊，还是要去留白的啊，把这个线往里面搓一点啊，往里面撕一点点，让它更自然一些。用侧锋看到没有？把笔侧，刚才是扁锋，对不对？这样去扁，然后侧着去像刀一样的去切，啊，切一些毛进来，让它显得很自然一些。好，好，再用小号笔啊画一下小细节，小号笔调点墨啊，把也是刮干啊，要刮干。啊，这个耳朵就不画啊，那稍微可以画一下，让它区分一下，这个耳朵跟这个耳朵不能叠在一起的啊，这个耳朵深一些，这个耳朵就变浅了。你用相互对比的方式，对，深它就变浅了，因为它更深了，这个地方更深了。眼睛稍微画一下，不用画太过了啊，不能要保持跟它的这个距离啊，要有点距离感，色彩的距离感啊。好，这个地方小细节可以收一下。好，这样就行啊。这两个兔子，一个深一个浅，一吹干就出来了啊。好，现在大家可以明显感受到这两个兔子的一深一浅，对不对？所以我们画画一定要有变化啊，有变化，而不是说你画了一个兔子而已啊，它是有变化的。两个兔子是有变化的。好，拿出干净的丝毛笔啊，我们去画鼻子啊，画耳朵。鼻子的话，我们就不需要湿水。来调点曙红加赭石，一定要浅一些啊，浅一些。啊，这样就够了。好，如果说你画这个地方呢，让整个地方你需要把水打湿一些，这样就比较自然一些啊。
调一下，浅浅的调一点啊。啊，点染，这里水少了一些。点染啊，好的，这里啊，这个地方施点水，点点水过来啊，点点水，调刚才这个颜色一样的，先浅一些啊。好，用丝毛笔这样去染啊。所以丝毛笔是一笔多能啊，一笔多样用啊。啊，点点水过来，再调一点，用这个染出来的颜色特别的好看啊。慢慢的去点染。好，这个地方是不是比较深呢？对不对？好，在这边有水了，加点墨进来，加点曙红，加点赭石，3种颜色混合，再加点红色进来。好，把这个地方染一下来，拨出去啊，拨出去。OK 啊，这就可以了。吹干啊，吹干看效果啊。好，吹干了啊，大家看效果。现在这个兔子画，或者我们开始画胡须啊，画胡须，画胡须用另外一支丝毛笔啊，用另外一支丝毛笔啊，所以我们这5支笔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搭配，非常齐全，比较好的搭配啊。画胡须用淡墨啊，所以笔要洗干净啊，洗干净笔调淡墨。这个淡墨，这个墨就可以啊，但是水是不是太多了？我在课程中跟大家讲过，要想画出好的线条，必须水要什么？水要少，吸掉水，你看吸掉水，然后找出一张纸，你画几根线条试一下，啊，要试一下，你不试好你就别往上画。我们那个一般用过的废纸都不要扔了啊。这可以拿来画线啊，看学生用的废纸我都没扔啊。好，画线看一下，哎，是不是颜色有没有达到你那个效果？像这个颜色都比较深，看看太深了，画上去肯定不好看。所以我把笔再洗一下，再调个淡墨。我觉得这个样子应该可以的啊。吸水啊，吸水啊，纸巾吸个水。好，然后再画一下，哎，这个感觉可以了啊。这个画胡须啊，好，兔子的胡须啊，它是这样的切，这样是歪的，这样的，看到没有？啊，是这样的啊，这样的嘛，这个深度就刚好，好，啊，画这边的，1、2，可以画快点啊，刷快一点。你看我故意把笔弯着，看到没有？我把笔弯着去刚好这个角度。如果说你是直的话，它就不太好画啊。你说你这样画，哎，我弯一点的，弯一下，这样画很爽啊。所以都是方法，都是方法啊。这边侧面的啊，侧面的。那么这边怎么画？这边的也是要把纸挪一下位置啊，这样画啊，这样画，要挪动纸啊，就这个地方，1、2、3啊，好，这个头挡住了它啊，
这个头挡住这几根毛啊，这几根毛在这里啊，因为角度的原因啊，所以这边的毛就稍微短一些，好，可以。好，那么我们这个兔子的染色啊，就完成啊，就一气完成。好，最后我们再细节稍微再注意一点，我们去调点白色，加点白色啊，太白色啊，记得太白色。啊，用这支干净的丝毛笔，洗干净啊，洗干净。刚才是调了什么？刚才是不是调了耳朵的颜色啊？对不对？那么就要洗呀，这很容易就洗干净啊。那很容易就把笔洗干净了。如果你用另外刚才画那个丝毛的笔，那的就洗不干净，要洗好半天。啊，准备调白色。哎，这里有点水是吧？有一点水，如果没有水，你用笔尖去点水啊。调白色。调白色画哪里呢？画这个的。啊，耳毛可以画一下，里面白色稍微点一下。啊，不要太过啊，不要太过。那这一个耳朵跟这个耳朵有点没区别开，看到稍微拉根线。好，这里啊，把调尖一点，这边拉几根线，知道吧？啊，这地方很舒服啊，就分开了。如果说你不小心把这个眼白这一圈给画了，那你就调白色把它画出来，看到没有？轻轻的啊，但是不要画的太显眼啊，不要画的太跳了，隐含一点啊，隐含一些。隐含一些，对不对？这一圈不要太白了，有一点就够了。这里画的挺好的，不用再去改了，这个挺不错的。好，现在就把耳朵里面画一下，耳朵调点白色，耳朵里面的白的，加点。这就是怎么去画细节，细节要画到位，该仔细的这一定要仔细啊，该放松的地方一定要放松，这样画啊才是对的。好，这样就这个就完成整个兔子的丝毛和染色的步骤完成。那么下一步我们开始给它画一个背景啊。好，我们先把这个镜头拉起来看一下全景啊，给一个全面的镜头啊。好，这是一个整幅的一个全景。我们把兔子安排在画面的下面啊，中下这个地方，然后上面就可以画一些背景，衬托一下我们的画面啊，显得更完整。好，我们先下课啊，下节课我们继续。